如果我台車咧想要達到奔馳環繞嘅效果，有咩辦法？正常情况下，我们改音响呢是不会考虑到后排和环绕的这个效果的。那我们这个呢是一个超薄的全频喇叭，主要解决了就是一些我们后排不能装喇叭，甚至于呢我们想让后排更好听的一个环绕的效果呢，就可以装这个产品。我们这台大众呢现在正在安装，我们马上等会儿在后排录制一下声音，让你听一下我们带的这种天空喇叭效果是怎样的。Love can be tough, love can be rough. All of the time with you, I wanna change your mold. I'm not your toy, even alone, but you will never ever fool me like before. 떠난 너의 눈빛이, but I don't give a shit. 想了解更多汽車音響嘅資訊，就嚟揾我啦！我係晴晴，我喺音藝等你。